你怎么还哭上了呢？这点伤又没伤在你脸上，耽误不了你娶新妇，哭什么哭？我不是哭这个，我对不住少主公，对不住少女君。想当初在西北，我还想让少主公去做街头，也就是现在看着少主公和少女君快要成亲了，我良心才能安。还是你们。 见女人太少了才会被骗，日后我带你们见见世面。什么西域的舞女，南越的歌姬。你要去哪儿见世面？对呀，见何世面？我心腹就是我眼中全部世面。你兄弟俩可别把我带坏了啊！ 了不得！我刚又补了一卦，卦象上说咱家又有喜事要办了，让我们猜猜是谁的好事将近啊？你说你也老大不小了啊，你就算不肯成婚，那也该举业了吧？别扯事，白弄这些。哎，你们不懂，只有俗人才惦记着娶妻生子。我呢，准备出去走一走，看看大好河山，体会一下风土人情。 到时候我一定能找到自己的路。你要找路，你怎么不给自己算一卦的？你那卦象根本就不准。师兄，卦象上还说你今晚必有血光之灾。 阿嫂。 我要将刺兄五六七八个红颜知己的事儿全都告诉你。程颂，五六七八个。 能耐的！既然如此，饶恕我吧！你别打，我打死你！你准备躺到何时？ 少商已经问了好几次了。哎，我是饮你家汤药了，还是吃你家大米了？絮絮叨叨什么？你虽未吃用我家的，但累得五父劳心牵挂了，便是与我有仇。你告知他，我并无大碍。 倒是太子殿下得赶紧回都城复命了。你呀，赶紧走吧。既然如此，在下告辞。慢着，霍将军。 我再啰嗦一句，我一直以为少商与我很像，但其实我错了。因双亲之故，我深厌至死不渝，情深似海的情感，我也自小认定，太过深挚的情感，如利刃，如剧毒，会拖累自己大好前程。 会消磨雄心壮志，夫妻嘛，相敬如宾就好。
可小生不是。他常说自己凉薄自私，可他也会羡慕自己父母情深。其实你们才是一样的深情之人。袁善杰，过去我很看不惯你，但这五年来你是我最感激的人。在他最难最伤的时候，是你在他身后。不过你放心，从今往后我不可能再让他难过了。最好是，否则不会有否则了。